都没什么问题了，对不对？该切末应该都很简单的。像今天要切的东西，来，其他的东西你们觉得还有什么要切给各位看的？有没有？葱末、姜末，明天先应该不用了吧？对不对？好，来，好，四季豆，只是切片而已。切片，我们就按照我们的四季豆的形状，好，直接切片，这样子而已。切圈呐、四季豆圈圈的啦，哦，切成圈状就好了。就像切肠啊，切斜片，斜片可以吗？你太大很难切。不熟。你不是里面的材料，你会想象哦，里面的材料越多，你的蛋哦越难成型，越难成型哦。所以我们其实尽可能让它小一点，不要大。等一下你们就会尝试，就会体会到了。哦，当初我应该切较细点，手大块啊嘛。切多少倍？你看它跟锅子接触的时候，那个会阻挡蛋液的那个粘着，所以我们要给它这样就好了，小小的就好了。好，越大反而是造成你的困扰。四季豆这样子 ，OK， 还有没有？来，切圆圈而已，切圆圈。好，我们先从炸肉条的好了哈，葱末、姜末、蒜末、辣椒末、香菜末，先给我们切吧。不要。肉条嘞？不用。应该 OK 了吧？1×7，哦，抓住7公分，然后1公分的粗条 ，OK， 有问题一定要讲哦。大家用没 OK， 我们再往下跑。按有一个你感觉要看，我就切给恁看，不要紧，有没有？无，好，跳过啊，真正跳过啊。来，过来，3色煎蛋，玉米粒不用切嘛，哦，玉米粒不用切。其实这边那点玉米粒也应该太多了。哦，我看看他们应该要给我们应该要做多少玉米粒？在这边现在也没有写。他们哦，玉米粒40公克而已，40公克，所以这边高一点应该超过了，超过了哈。那如果想要吃的话，我们就多油一点啊。哦，因为就我刚讲的，材料越多越难煎。好。我们考试的时候挑选食材是不是在时间内，还是说我们自己挑选完食材之后才开始计时工作？他会发给你一整盘，就像我们一开始来那个时候这样子，一整盘给你。然后他会叫你先清点你的材料，清点是不包含在时间内的，大家都已经先暂就定位了。来，各位看着你的材料清点卡，有没有问题？当然这时候就一个一个点了嘛。哦，有问题赶快讲，没问题的话就开始继续下一个步骤开始。可是老师刚刚如果说像刚刚那个四季豆一样，它本身我们看本身没问题，可是我们要整理的时候，它发现问题的话，是这个时候也是要再跟我们讲。哦，因为有些东西外观你看不出来啦，有的时候啦，哦，但是有的东西它是外观，比如说有旧糠啦，有那个黄黄的，那个时候其实你就可以提出，你换一个给我。哦，考场无异议，一定要更换，只要你觉得不行不 OK， 一定要换。啊，但有特例是切开或者鸡蛋是打开的，你才知道是臭的啊。哦，这个是特例啦，有些是外观直接就可以判定的。好，这样子 OK。再来闻第二个3色煎蛋，红萝卜，来写这个很快啊，不用太多哈，只要20公克，我们都可以用磅秤来去协助你哈。假设我前面都是水花，对不对？水花用完了，然后白丸用完了，啊，我可能剩留一点点，可能剩这样子而已啊。这边还有26，还有26公克。切完20公克。切20克，你看我们用一点点，最后一点点应该就足够了，哦，因为他说26以上，20以上就好了。然后切多少？1公分嘛，我这边刚好2点多一点点，那我直接用。现在差不多2点多，那切起来就像这样子，好。切成片段。
哦，红萝卜片哈。对，所以你还是留一点点呐，你要留一点点呐，但是你最后测起来要20公克啦。考试的红萝卜一定比这个大啦，你不用担心啦，一定比它大啦，哦。所以今天的题组里面，基本上你真的不能浪费太多红萝卜。所以讲实在的，这样落差也不会太大。这边啦，应该最少也有14、15公克啦。哦，不会说我们只用一点点。如果真只用这么一点点，他一看就知道你少很多了。哦，你差一点点，基本上他不会一片一片给你拿起来称啦。讲实在的啦，不要落差太大。哦，卖茶修这啦，哦。收评的时候可是不会说看重量。是啊，它规定是这样子啊。可是你认为煎饼今天这用一个一个给它抓出来称嘛？你感觉嘞？你做袂，我跟你讲，你做袂到啦。可是他会用目测的，他用目测的，你不要差太多，一看就知道你少一半以上。那他不抓你才怪，他一定抓你嘛。你要是只缺了一点点，缺了2公克，以前那不给你量吗？那种今天胜利数量，其实最好还是我们保险一点，切足量，切足量，哦，不要跟它冲。